再来关注排球的消息，全运会女排小组赛第二轮今天开赛，在晚上刚刚结束的比赛当中，中国女排对阵的是巴西女排，一起来看一下比赛的画面。这场比赛也是上届全运会女排决赛的重演，上届比赛巴西女排最终是击败了中国女排，夺得冠军。比赛的第一局，中国女排在9-9后是连拿三分，奠定了优势。在扣球这项统计上，中国女排在第一局就比巴西队多拿了6分，25-17，中国女排先下一局。第二局比赛，中国女排继续出色发挥，在进攻端给巴西队施加压力，扣球上连续得手，25-16，中国队是再下一局2-0领先。第三局，不甘心就此落败的巴西队是一直紧咬着比分，与中国队缠斗到了17-0。关键时刻，袁心玥的拦网和李盈莹的扣球决定了比赛的走势。最终，中国女排是以25-21拿下了第三局，3-0击败了卫冕冠军巴西女排，取得了小组赛的2连胜。我觉得还是一个心态上的，从个人的实力上来说，我觉得三个国家队队员的加入是我们的实力大增，这是一个基础的一个能力。但是从心态上，我觉得大家做得非常好，在落后被人追分，甚至连续得分、连续丢分的时候没有慌乱，我还是耐心地打我自己的东西。每一个球处理好，最后赢得了比赛的胜利，我觉得是一个平稳的过程。我觉得我们今天就是大家就是拧成一股绳了吧，算是，然后就是在各个方面就是贡献自己的力量，然后就是我觉得我今天这边的话可能受了一些阻，但是其他的队员就是帮我，就是帮那个队伍承担了很多。因为巴西队是一个强队，我们对他们的准备很充分，然后也准备了一些困难吧，因为确实他们很强，而且在防守上就是表现得很完强吧。然后我们今天也是赛前做好了会打困难球准备，然后也是提醒自己要耐心，然后要坚定吧，然后大家团结协作，一起努力吧。